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金色，看看里边是什么。小铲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毛毛虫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小汽车的曲奇蛋。先吃一个黄色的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紫色脚丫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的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车钥匙糖。